大家好，如果说冯绍峰的妈妈在赵丽颖加入豪门之后，开始横挑鼻子竖挑眼，开始看不上赵丽颖的低文凭和穷家境，以及连带出来的各种餐桌礼仪、家里屋外等等的生活细节，似乎让人有种本末倒置的错觉。因为结婚之前，冯绍峰妈妈对儿媳说的那么多的好话，咋就都忘了呢？为什么非要在两人结婚之后才开始放大和数落这些缺点呢？逻辑是不是有点混乱呢？其实美满的婚姻有一大隐形的杀手，很多人都会忽略到，属于只缘身在此山中的感觉。它是一种非常微妙的心态，或者说是能力，它同时也是一个相当重要的权衡婚姻幸福度的砝码。无论它多了还是少了，都会轻易让情感的世界失衡，让婚姻的暖色失真。它到底是什么呢？它就是一种试图在婚姻中掌控主导的心态。任何婚姻说白了，其实就像一架双人的马车，或者说两人的小船，无论在大陆上驰骋，还是在汪洋中颠簸，都需要一个拿缰绳的，或者说是掌舵的人。这原本是一种必要的决策、良好的互动，以及并肩作战、同舟共济的参与感。然而对于赵丽颖、冯绍峰的婚姻而言，因为妈宝的角色缺失，也就凸显出了冯绍峰的妈妈地位和角色出来，而后者便试图通过长辈的身份、调教的角色参与到了两个人的婚姻当中。因此所有针对赵丽颖的挑剔和画饼，其实都在突出一种与生俱来的优越感和全盘掌控的舒适度。这种追求主导、强势掌控的心态，自然可以帮助冯绍峰进入画室和护主的角色，却又跟个性独立的赵丽颖产生了根本性的冲突。因为两个人的婚姻，如果其中一方被反复弱化，甚至完全处于被动听话的层面，那么婚姻就开始失衡了，最终危险了。因此也最终导致了一对避人的婚姻小船。这个案例可以说是婚姻中女方被动的失败案例。另外一个案例刚刚相反，则是恋爱中女方主动的失败案例。这个主角就是未婚先孕的歌手张碧晨。他在才华横溢的鬼才华晨宇面前，无论情窦初开的起初，还是婚姻梦幻的破灭，一直都在扮演着一个十足卑微的爱情配角。在恃才自傲的花花公子面前，他如同侍女一般，尽最大可能的讨对方的欢心，哪怕对方爱答不理，甚至直甩脸色，也无怨无悔，卑微到了尘土。这其实也无妨，因为为了爱情死心塌地的女孩或者男孩，在这个世界上并不罕见。然而关键的是，你的付出倘若压根就没有回报，甚至连理解都没有的话，你那无条件的付出和爱就显得廉价无比了。因为无论爱情还是婚姻，真正的幸福源自于能够不断制造能量和惊喜的双方的互动，而不是欲壑难填的无天底下除了爸爸妈妈的爱，难道真有这样纯粹的无条件的爱吗？相信张碧晨的爱和付出也绝对不是纯的单方面的付出而已，只是落花有意，流水无情。依旧陶醉于顶流光环的华晨宇，不会为了自己的女儿去放弃单身的自由，更不会为了痴心的张碧晨放弃更多的选择。婚姻需要平等，也就是平等的爱、平等的付出，以及平等的交换彼此的婚戒承诺。爱得太卑微，你就输了，不仅输了自己的时间、青春和感情，更输了自己的忍耐、刚强和自尊。无论赵丽颖、冯绍峰，还是张碧晨、华晨宇，明星们的婚姻成败或者感情纠葛，其实都能让我们窥见婚姻的真相和幸福的密码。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愿平等与幸福双宿双栖。2023年2月22日，娱乐圈在传出大瓜，知名男演员周俊伟账号被平台禁言，理由是周俊伟违反了法律法规。那么，这个周俊伟何许人也？对于王一博而言，他是警钟；对于赵丽颖而言，他是心痛；对于粉圈而言，他是阵风。这次周俊伟账号的异常突如其来，在其主页上大字提醒说，因违反相关的法律法规，
该用户目前处于禁言状态。可以说，用户违反了社区平台的公约，可能只是被禁言几天，严重的大不了就封号了，但违反了法律规定。平台能做的只是禁言，可生活中明星本人可能已经被送到拘留所，甚至已经被送上法庭了。任何人违法之后都不可能逍遥法外，哪怕是大明星，在违法以后同样需要接受制裁。不过，对于周俊伟做了什么事情违法，一些不怎么关注娱乐圈的吃瓜群众都很好奇，一个劲儿的在平台上带着话题询问。说实在的，语焉不详的东西一定是泛政治化的东西。周俊伟被禁言，可能与之前他发布的一条内容有关系。在那条内容里，他虽然没说什么话，但晒了一张很敏感的图片。这图片敏感到什么程度呢？女演员春夏恐怕最知道。在口罩期间，春夏第一时间公开发言，呼吁和支持大家寻找真正的自由，明晃晃属于社会主义大家庭反党反国家反人民的伪光定义。跟着呢，导致春夏的电影镜头被剪，待播剧受其牵连，恐播出无望。根据知情人爆料，周俊伟和春夏一样，都是因为不正当言论而被禁言。周俊伟这一次和春夏一样，都是受到了同一件事情的影响，而且周俊伟除了不正当言论之外，还被质疑是挺台，这两个情况都不乐观。不管是哪一个，该演员的演艺事业算是凉凉了。周俊伟的账号最新的一条动态停留在了2月17日，也就是5天以前。看那时候他晒的照片，似乎感觉不到他要出大问题的样子。照片里的周俊伟依然青春帅气，精修的照片透露着阳光，评论区里的粉丝也各种甜蜜的互动，大家一起憧憬美好的未来。可惜啊，天一下就塌了。没人知道他是什么时候凉的，但大家都知道他在娱乐圈未来的道路估计要坎坷了。最倒霉的还是与周俊伟有合作的明星，比如周俊伟和当红女演员赵丽颖合作了新剧《与凤行》，周俊伟在里面虽然不算是什么重要的角色，但毕竟也参与到了拍摄和演出。而《与凤行》是赵丽颖亲自监制的大成本作品，主演也是赵丽颖自己，男一号是林更新。可以说赵丽颖为《与凤行》付出了太多的心血，如今剧还没播出，演员却因为违反法律出了问题，想一想都头疼。估计这部《与凤行》播出又受影响了，不知道现在拍到什么程度了，临时换了周俊伟还来得及吗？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只能换脸了。但以现在的技术，换脸后角色基本就废了。对于一部追求完美、再战巅峰的作品来说，是个不小的遗憾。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，与别不同的询问我，说实话，早就先知先觉。全网首个提到了娱乐圈泛政治化的风暴，所有演员只要敢谈民主，敢讲自由，就会一个接一个的翻车，也说明了每个公众人物都要为自己鼓吹自由和民主的言行负责，哪些应该做，哪些不能做，大家都要心知肚明，更不能利用自己的知名度而做出对社会不利的事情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更悲催的是，演员出事不仅是一个人凉凉，更是连累了多部作品背后辛苦付出的工作人员。若是作品被连累的太彻底，翻车的演员还得出钱赔偿，后果很严重。当然了，泛政治化的江湖恶浪汹涌，除了这事，赵丽颖的麻烦事还没完，而且还是粉丝闹出来的。对于沉默慎言的王一博而言，周俊伟虽然是个大号的警钟，却也没有近水之忧。只不过，绝望的文盲突然成了一个月来最热门的一个词汇，也的的确确属于无妄之灾。尤其是在各大官媒的加持报道之下，很多人纷纷将矛头对准了一些当红年轻艺人，而王一博就是其中的一个，同样也是这场舆论风暴的最大受害者。虽然今晚我已经聊过，东方不亮西方亮，日子总要过的。2023年2月22日，王一博工作室通过微博分享了一段路演时的视频，详细记录了王一博在路演现场的表现。在面对媒体和观众提问的时候，王一博对答如流，态度诚恳，说了很多关于电影方面的事，讲话有深度也很水平，完全跟文盲二字挂钩不上。而从这次王一博路演现场的言谈举止中可以看出，明晃晃是提前准备好的台词，甚至已经事先演练过的样子，所以脱口而出，加上害羞内敛，透彻明白地转达出了剧组想要的宣发效果、应对效果。其中他说了这么一句话，让人印象很深刻。他认为一部电影好不好看，关键得用真心去换真心，只要演员真心去拍好了电影，那么观众也就能够真心的去欣赏电影。这话其实正主已经强调过多次了，
而且 Zinwen 我在短视频区也点题过。如此说来，只要假以时间，亡羊补牢，永远为时未晚。事实上，文盲是一个比较广义的词汇，并不是说学历高就是有文化，学历低就是没文化，或者说没怎么读过书的就是文盲。因为有很多成功人士，既没有上过大学，也没有经过系统学习，甚至有的高中没读完就辍学了，后来是通过自学成才的，这些都大有人在。虽说王一博学历不高，但他在演艺圈里头还是学了很多东西的，别的就不说了。单单就语言这块，会说韩语、日语和英语，就连导演程耳在接受采访的时候都忍不住夸赞王一博语言能力厉害。试想一下，如果王一博这都能被扣上绝望的文盲黑帽，那文盲这个词估计得让半个娱乐圈的超级点超级停转。所以说，学历高并不代表文化高，而有文化的人不见得学历都高，这两者其实是没有必然联系的。实际上，像王一博这样的情况绝对不是个例，只不过因为他的知名度和影响力实在太大了，人红是非多，无辜成了靶子。还是这个2023年2月22日，有网友分享了一组赵丽颖正在拍摄的新电影《虎狼之路》的路透照。在照片中，赵丽颖身穿棕色长风衣，搭配微卷短发造型，很有90年代的气息。在另一张路透照中，还能看到男主肖央，他的穿搭比较土，一只手伸出来，似乎要打赵丽颖，而一旁的赵丽颖却笑得很甜，不知道具体演什么，让人很是期待。不得不说，赵丽颖这一个新的短发造型加上皮衣，真的让人耳目一新。毕竟平常她都是走长发温柔挂，没想到短发也这么温柔，而且还是齐肩发，很期待新电影会是怎样的演绎。另外我聊过，赵丽颖喜欢尝鲜，这种毫无顾忌、美丑通杀的超霸心态，环顾所有八五花，环顾所有顶流圈，压根没两个。这也让老是百变无妨、精准带入的赵丽颖江湖地位堪称稳若泰山。这次路人视角的赵丽颖依旧还是百变的，这次能够突破形象界限，也算是改头换面了。其实电视剧圈的演员去电影圈的好处就是容易给人新鲜感。赵丽颖现在电视剧已经到 top 了，电影如果拿到金鸡奖，那确实是锦上添花。肖央和赵丽颖之前合作过悬疑短剧《谁是凶手》，两人在剧中配合默契，斗智斗勇，非常的有看点。这部电影主要是围绕打拐来展开的，讲述了孩子被拐6年的老崔，当年被前夫卖掉了女儿的英子，和孩子被拐致死而拼命打拐的赵子山三人与人贩子斗智斗勇的故事。除了赵丽颖和肖央外，还有一位男主没有公布，早前有网络大 V 爆料另一个男主将由朱一龙担任的。在路透照中并没有看到朱一龙的影子，官方也没有公布是否参演，不得而知。现在情况不明，赵丽颖和朱一龙两家的粉丝却已经开撕起来，让人哭笑不得。赵丽颖的粉丝吐槽朱一龙这是拉踩女主蹭热度，觉得朱一龙粉丝太恐怖了，而朱一龙粉丝则表示这是恶人先告状，明明是赵丽颖主演的《天骄》和《虎狼之路》在拉着朱一龙溜，提升话题。这种没事找事、无事生烟的离奇拉踩，绝对还是黑手黑粉的 N 次乔装，就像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申万我深扒硬核的粉皂事件没啥两样。Zinman 我只能慨叹，一招鲜吃遍天，任何烂招毛招，只要来气治气，总是能够在粉圈大行其道。您说气不气人？赵丽颖和朱一龙合作过古装宅斗剧《知否》，两人开始男才女貌，被不少 CP 粉支持，但后面随着剧情的推进，朱一龙饰演的齐衡优柔果断，有点妈宝男的感觉，角色定位不讨喜，没有给两人再次合作打下基础。一部电视剧如果女主与男二让剧迷意难平，或者很有荧屏情侣感的话，很多人就会期待两人二搭合作。简单的例子就是在古装剧《长歌行》中，男主吴磊和女二赵露思很受剧迷喜欢，觉得两人特般配，而两人很快就合作了古装剧《星汉灿烂》，上线后获得不少好评。赵丽颖和朱一龙两人的颜值不算般配，但胜在演技都还不错，就是缺少点化学基础，剧迷期待值没有那么高。毕竟 Zinman 我也为此开篇聊过了朱一龙的颜值和演技，欢迎您深度回顾和抛砖探讨。之前有网友爆料两人要合作农村题材剧《天骄》的，后面双辟谣了，不知怎么的双方就开撕了。
在某瓣上互相揭短，你来我往的，就这样变得水火不容了。实际上，赵丽颖和朱一龙合作了《知否》后，两人私底下关系不错，都是颜值、演技、人品在线的明星，如果能够再合作，再好不过了。如果没有，粉丝之间也没有必要互相伤害。黑粉的圈套似乎总能百试百灵，您说这可咋办？是不是还是得 Zen One 我说到口干舌燥的2个字才行呢？第28届白玉兰奖可谓命途多舛，本来在去年就该评选完的奖项，因为疫情被推迟到2023年。对于某些演员来说，评选越迟，意味着竞争对手越多，尤其是2023年开年相继出了几部爆剧。这届白玉兰奖的最终报名时间截止日期为3月31日，意味着向风而行、狂飙去有风的地方也有资格参与角逐。这对赵丽颖而言的确压力不小。特别是开年神剧《狂飙》的狂飙效应，对于最佳女主来说，赵丽颖、海清、杨蓉、樱桃是最有力的竞争者，并且对于赵丽颖来说，她获奖的机会很大，因为去年她有2部正剧上映，《幸福到万家》和《风吹半夏》都获得了不错口碑，而且央妈央爸最近也是千娇百宠的异常国色，非常亮眼。赵丽颖如果能获得白玉兰奖，那她将获得大满贯。这对任何一位艺人来说都是非常大的成就，但是迟则生变，如今刘亦菲和高叶加入角逐，赵丽颖获奖的概率再次下降。樱桃出演的《人世间》虽然是一部爆款，但樱桃此前已经获得过白玉兰最佳视后，所以大概率会被卡2封。所以赵丽颖的主要竞争者就剩下了刘亦菲和高叶。刘亦菲和高叶的演技各有千秋，刘亦菲的演技非常自然，并且去有风的地方也十分治愈，收视率甚至高于赵丽颖的2部时代正剧。当然了，这种田园治愈剧距离桃花源也就2步路，距离真实感还是2公里，所以 Zen One 我感觉冲奖的刘亦菲跟刚需的土掉渣同样还是2公里的距离，没个3年5载走不到一块去。虽然李一桐在狂飙中是女1号，但是高叶是大家公认的女主，高叶饰演的大嫂深入人心，收获了一大批粉丝。如果高叶能参与角逐，那她获奖概率还是十分高的。另外，通过宋佳在《人世间》和《小舍得》中的表现，观众发现宋佳的出镜越来越丑，表现越来越土，演技越来越稳。这情况下去，视角永恒359度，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Zen One我甚至感觉也是要追着赵丽颖的架势了。因此，宋佳也很有可能成为一匹黑马。总的来说，无论王一博海外的飘香，还是赵丽颖的冲奖路上，坎坷都是注定的。因为貌似一团和气的娱乐圈，永远都是你死我活的真实事项。凡事做个时刻准备的人，就像最新的王一博路演一样，那么笑到最后的，总是笑得最甜的。